双11你剁手了吗？不少人反映，现在什么节都要和消费挂钩，每天都是买买买，荷包都要坚持不住了。传统佳节超市中络绎不绝的人群，线上购物节 App 主页持续刷新的成交额，这一切似乎都在告诉我们，中国人的消费力相当不错。真的是这样吗？有人已经等不及泼冷水了。中国年 GDP 虽然持续向好，但是实际消费能力连印度都拼不过，这又是从何说起呢？究竟是谁动了中国人的钱包呢？还真别说，这几年中国的人均消费指数大概在 38% 上下徘徊，十分稳定，而印度的消费指数却是连年攀升，2022年竟然超过了 59%， 差一点点就赶超美国了。CPI 指数确实可以反映国民消费能力的变化， CPI 指数增长也可以理解成居民生活水平提高，但是 CPI 持续上涨也算不上什么好事，它经常与物价上涨、通货膨胀直接挂钩。所以说，当我国 CPI 指数一路狂飙的时候，往往国家会进行宏观调控。咱们必须承认，随着本国制造业的发展，印度大兄弟的生活确实是越来越好了，很多人的收入水平都上升到了温饱线以上，基本生存条件得到了保障，人们对生活用品的需求必然会大幅度攀升，这其实是一个颇为眼熟的过程。大概在10几年前，我国也实现了让居民的钱袋子鼓起来这一艰巨而伟大的工程。部分人可能要说了，印度人民消费水平上涨并不是中国人消费水平衰退的理由，作为世界第2大经济体，我们怎么会连印度都比不过呢？这种说法一方面是刻板印象作祟，在咱们大多数中国人的印象里印度还是那个贫穷且脏乱差的国家。对于印度人民的生活习惯，咱们没有立场去评价，但是单纯从 GDP 来看，印度这几年确实发展的不错，尤其是代工产业简直可以用进步神速来形容。另一方面，不要忘了，咱们刚刚从疫情的巨大冲击中缓过神来，想要实现经济全盘复苏，注定还需要稍微缓冲一下。说到疫情对大家最深刻的影响，可能不是到哪里都要扫健康码，也可能不是出门必备的口罩，但是对大多数人来说，我们可能真的不敢花钱了。还记得在疫情之前我们还在讨论超前消费对于经济形势和个人生活的影响。疫情之后，别说超前消费了，多少人在双11改变了购物策略，从消费衣物保养品变成了囤积生活用品。当你在回想时，你可能会觉得生活用品多实用但是在疫情之前，我们在剁手之前，可能根本就不会考虑物品的实用性。大家总说消费降级，但是我们的工资真的变化很大吗？其实并没有。只不过经历过封城、裁员、公司倒闭的我们，现在觉得将钱放在银行账户里会更加安心。从经济的宏观调控角度来说，其实储蓄资产并不利于国家经济的发展，只有将钱真正的流动起来，才能带动社会各个行业尽快回到正轨。发放消费券也好，降低银行利率也罢，我们的政府始终在想办法刺激公民消费，但是对于普通老百姓来说，我们真的不敢花钱了。谁也不知道明天和意外究竟哪个先来，一旦出个好歹，自己那点微薄的积蓄很可能都不够医药费。这时候就应该有人说，没关系，咱们有医保确实，我国现行的医保制度可以帮助大多数患者减轻医疗负担，但是对于大多数普通老百姓来说，看病真的太费钱了。所以几乎每次人代会总会有代表提出全民免费医疗的提案。这确实是社会经济发展的一种大趋势，但是对于中国现行经济政策和国情来说，实在是不太现实。即使身体健康，生活中总会出现各种让人抓狂的小事，特别是在现今经济大萧条的背景下，公司倒闭、企业破产、机构裁员，简直是再正常不过的事情了。谁都害怕一夜之间自己没有了稳定的经济收入，而这种时候，银行账户上的数字就是安全感。现如今，房贷和车贷成为压在年轻人头上的大山，连那些收入稳定、身体健康的人也不敢花钱了。这群人可能会告诉你，别说花钱了，自己每个月向银行还钱都肉疼。房价持续走高，普通人想要买房，可能需要掏光父母的家底，然后自己再还个10年、20年。买了房可能要结婚，结了婚之后可能要有孩子，小孩的成长和教育消费简直就是无底洞。这种时候别说冲动消费了，恐怕每一块钱都得劈成2半花才行。这时持续走高的房价给刚需人群造成了不小的压力，我国也在对房价进行调控，对于炒房族提高征税，试图将房价稳定在老百姓能够接受的程度。说到这儿，你可能会发现，对于这部分人来说，缩减消费其实是为了满足更大的消费需求。
事实确实是这样。与其说中国人民的消费能力不断降低，倒不如说是中国人民的物欲正在逐步降低。冲动消费的时代似乎已经过去了，我们对于消费的认知正在向刚需转变，而这些刚需往往比较费钱，需要我们好生积攒一段时间。中国人对于存钱的执念更像是一种刻在基因里的认知，或许是因为我们的祖辈体会过贫穷与饥饿，我们会刻意追求年年有余的好彩头，也会将恭喜发财当作美好的祝福。中国人对于发财的追求甚至延伸到了宗教方面，哪怕是号称摒除封建迷信的年轻人，路过财神庙时也得进去拜一拜。所以说，单纯从居民消费能力判断一个国家的经济状况是否良好，确实存在着一定程度上的偏颇。在不同的社会发展阶段，人们的消费倾向与消费观念自然会发生改变，这是一种十分自然的现象。我们的政府也没有进行过多的干预，但是我们也承认，作为一个发展中国家，中国在社会保障制度和福利制度方面确实存在着某种程度上的不足，这也是中国人缺少安全感的原因之一。中国在发展，社会在进步，疫情的阴霾终将消散，我们也注定会迎来更加美好的春天。每天嗨科普，我是闪电哥，咱们下期见。